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我凑这个平安夜晚上，然后在这里先祝大家情人节快乐。然后还要再凑这个晚上，他冰人送的蛮多的，我觉得还蛮棒的。你看，200克，88克，50克。蛮准的，蛮准的，我觉得欠蛮多的。好吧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来开箱。先从86开始，希望可以开到好卡。哦，不错，Upton。然后再来是88的，88有两张。啊，还行，还行，还行。重头戏来哦，90的，啊，好像有点惨了，啊，然后再我们来抽一抽，刚好剩了很多，随便抽一抽，然后抽机会。35吧，随便看。没有的话就几号吧。哦，nice 哦，哇，有嗨，不错。先到这。再来清另外一个，贵啊！好吧，那接下来就等一下去火的时候，再给大家一起看。然后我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有喜欢的话，可以按个订阅，然后留言，也可以加个好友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谢谢大家。